愿主与你们同在，与你的心灵同在。恭读圣马古福音。主愿光荣归于你。若翰被监禁以后，耶稣来到加里勒亚宣讲天主的福音，说：时候到了，天主的国临近了，你们悔改信从福音吧。有一天，耶稣沿着加里勒亚海边行走，看见西满和西满的哥哥安德勒在海里撒网，他们原是渔夫。耶稣对他们说：来跟随我吧，我要使你们成为赢得人的渔夫。他们便立刻抛下渔网跟随了他。耶稣又往前走了不远，看见在伯德的儿子雅各伯和他的弟弟若望正在船上整理渔网，耶稣立即召唤了他们，他们就把父亲在伯德和佣工留在船上跟随他去了。上主的圣言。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弟兄姐妹们，我们刚刚都知道了哈，大家都知道了，今天是庆祝天主圣言，也就是天主圣言主日。天主教会如此庄严地将它视为主日的庆节。你知道我们主日主要是庆祝什么吗？知道吗？大家参加了弥撒那么久了，我们主日其实都是集中在耶稣基督的奥迹，天主的奥迹，耶稣基督的奥迹，或天主圣山，重要的那些我们信仰上的这些我们所信的，当然也包括圣母。所以你很少有其他的东西来加入主日的庆祝，我们主要是庆祝这一个。所以今天会把天主圣言当成主日来庆祝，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什么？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能够放在主日的庆祝的一定是很重要，可以见得天主圣言的地位等同天主，天主圣言的地位等同耶稣基督的地位，也等同圣神的地位。所以我们把天主圣言当成是主耶稣基督，其实恰到好处，一点都不为过。你们不要忘记了，耶稣基督是怎么诞生的，他是圣言成为体血，最终成为的人，而这个人正是耶稣基督。所以你们一定要有这样的一个概念，圣言就是主耶稣基督。所以这意味着什么？弟兄姐妹们，我们要认识主耶稣基督，就必定一定要认识圣言。记得哈，你要认识主耶稣基督，你就一定要认识圣言。如果你的信仰生活没有圣言，你从来不读经，你从来不看圣经，你从来不默想圣言，你告诉我，你会认识这一位主耶稣基督吗？刚才数学方式我已经告诉你哈，等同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没有做这个的话，就不等同那个，你就不认识另外一个。所以不认识，你怎么可能成为主耶稣基督的好朋友？你不认识，你怎么可能成为主耶稣基督的好弟兄？所以圣言是我们认识主耶稣基督或天主或圣神最重要的管道。我举个一个简单的例子，我们人跟人之间的关系哈，我们需要交流，我们有语言可以交流，天主给我们说话的能力，
所以这个我们人关系的建立一定要透过沟通跟交流。父母亲不交流，如果你每天跟手机交流的话，你就慢慢发觉到你跟人之间的关系就会慢慢的淡了，关系就越来越远了，很快你就变成失去了彼此爱的热忱。父母跟孩子不交流，很快的孩子长大了，你们的彼此之间的代沟就会越来越大。你会逐渐发现孩子长大了不再需要你了，也无话可说了，彼此的关系就越来越疏远了。我有一个高中同学，他生了第一胎后，他决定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放下工作。他的理由非常简单，他说孩子小的时候才是真正需要你的时候，就是那样的几年的光景，等他进入中学，朋友多了，外面的活动多了，你就发现到孩子那个需要，那个时候不需要父母亲了，你发觉到孩子开始不需要你的陪伴了，所以重要的陪伴的时光不能错过。他说即使我钱赚的少没有关系，我陪伴孩子这几年重要的关键，孩子们这段时间慎言祈祷跟爱的陪伴，给孩子们留下最珍贵的礼物，这个就是信仰的礼物。就只有这几年的光景啊，弟兄姐妹们，所以这父母给了孩子最珍贵的礼物就是天主的圣言，让孩子们从小听到的不是只有世界。我们孩子很可怜哦，一生下来只有世界，只有读书读书读书，世界对你的要求，你生活要怎么样怎么样，从小就在这个压力上长大。难道我们不能够给孩子一些其他的盼望，其他的希望吗？让孩子们看到天主的爱吗？让他看到父母亲的爱吗？所以他说我愿意这几年陪伴着孩子，让孩子在教会孩子中间一起成长，聆听天主的圣言，让他知道他的生命不会只有一个选择，他还有一个依靠，就是天主的依靠。所以弟兄姐妹们，很明显的，教会要借着天主圣言这个主日告诉我们教友，提醒着我们教友，也就是我们每一个基督徒，天地万物跟一切的万物存在都来自天主圣言，我们也是来自天主，我们也是天主的圣言造就的生命，所以我们的生活不能没有天主圣言。福音说了，我们不只是要面饼，更要天主的言语。所以弟兄姐妹们，我们不只是要喂养我们的身体，更要喂养我们的灵魂。身体需要面饼，灵魂需要天主的话语，记得这一句话。因为圣言是天主，是生命，是真理，是道路。有圣言的人即使走在黑暗当中，他依然知道前面有天主的光引导。所以我们有信仰的人其实没有那么多害怕，因为我们相信天主一直与我们同在，即使在黑暗当中，我们的信德告诉我们不用害怕，天主将会给我们光明。天主圣言也是无知中的知识和智慧。所以弟兄姐妹，一开始神父说了，我们每天都要吃饭，对吧？有谁不需要吃饭就可以活的？有没有？告诉我你的方法。
新年要来了，对不对？你看布置有点像是这个，还是圣诞节的布置，还是新年的布置啊？啊，有谁可以告诉我是圣诞节的布置还是新年的布置？圣诞节，但是我们不要忘记，新年就快来了。我们的餐桌上将会摆满一桌的美味佳肴。一想到这里，大家就流口水了，对不对？已经想到你想要吃什么东西了。但是弟兄姐妹，每一次过年美味的佳肴吃得饱饱的，吃完了我们满足了，但随之而来的就是后悔了，对不对？会不会后悔？后悔自己吃得太多，要开始减肥了，要开始吃药了，对吧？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吃天主的圣言没有这个问题哦。天主的圣言不会带给你三高，知道吗？三高指的是什么？高血压、高血糖、高血脂，对不对？啊，圣言给我们不同的三高。圣言的三高是什么？三个最高的灵性生命的境界：你的信德、你的望德、你的爱德的境界是要靠圣言的。不是靠桌上的美味佳肴。吃的越多的人哈，你知道哈，吃的越多的人，你就越不会有这个灵性生命的渴望，因为你的感官的渴望太多的满足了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圣言的餐桌上不要忘记，即使过年也不要忘记，我们要准备一个圣言的餐桌。不要忘记来教堂，你除了吃美味的佳肴，你要来吃天主的圣言，这是灵魂的佳肴。我喜欢用这个比喻哈，或许你们听听看哈。圣言的餐桌，我们在这边布满了圣言的餐桌，一盘圣经综合拼盘在这边，好吧？圣经是一个综合拼盘哈，里面有圣言，里面有祈祷，里面有爱，里面有耶稣基督在里面陪伴。一碗白饭，这是基督的圣体；一杯美酒，耶稣基督的血，还有好多好多其他得到满意的恩宠的佳肴，这是天主的恩宠。我们在人间的庆祝一桌美味佳肴，但是在天国的准备就是刚刚神父说的圣经、祈祷、爱、天主的恩宠，我们领受的耶稣基督的体血，这些才是我们灵魂最佳的佳肴。我不会告诉你不要吃美味的佳肴，但是不要忘记天主更好的佳肴在等待着我们。所以弟兄姐妹们，圣言主日提醒我们，我们都是天主的子民，我们都是天主的子民，不要只是顾着自己身体而忘记了灵魂。圣言已经讲得非常清楚，你得到全世界，失去了你的灵魂，你还能够拥有什么？你不要告诉我，神父，我现在很骄傲。我说骄傲什么？我现在什么都没有，唯一有的就是钱，很骄傲。这句话当你上天堂的时候，你对伯多禄说，我给你钱让我进去天国，看伯多禄会不会让你进去天国。弟兄姐妹们，肉体喂养饱饱的，我们都不想动哈，我们都懒得动，都想坐在沙发上舒适的坐一整天，我们拿起手机，拿起遥控器，就这样的，我们连爱都不说了，就跟电脑沟通，跟电视沟通，跟手机沟通，这就是我们不动的灵魂。喂养的灵魂得到满满的恩宠，就如保禄今天所说的，
我们有家庭的，有妻子的，要想没有妻子，哭泣的要想不哭泣的，欢乐的要像不欢乐的，你自产的享有世界财富要像没有财富一样。这段话大家都不明白，因为这属灵的话语，你是属灵的，拥有天主的，其实这一切有没有钱，有没有钱，有没有所谓的欢乐哭泣也好，都不会让你在你的生命中失去爱的热忱。我们人很容易受这些影响，但是当你有天主的时候，这一切都不影响你，因为天主给你最大的恩典。所以弟兄姐妹们，贪婪的人间的美食而忘了喂养灵魂，当天国临近的时候，我们跟不上去了，我们跟不上天主的步伐。相信圣言这个食粮是我们最好的食粮，相信福音是我们最好的食粮，让我们每天从现在开始渴望天主圣言是我们最珍贵的生命。我希望你开始今天从你的橱柜里面封尘的圣经再拿出来，因为你的灵魂渴慕天主，你的灵魂需要圣言。我希望下一次明年的时候，更多的人带着圣经来，因为那是你们的生命所在。愿主的平安跟喜乐常与你们同在。